那您觉得，比如说像技术和管理，有没有一种说法说技术这条路会越走越窄，但是管理或经理人的路会越来越宽？这样可能是给很多年轻人的一个很迷茫的一个原因。管理相对来说会比较开放，会跟很多的人打交道，可能在物质的回馈上面也会比较高，比较好。我觉得不是这样的，就是，因为搞技术的，我觉得就是关键是第一，你自己想要什么；第二，你自己能做什么，对吧？还有一个呢，就是说社会让你做什么。我觉得这三个方面恐怕都得考虑。刚才不是有 A、B、C、D 四个选择吗？但是我觉得恐怕这三个象限咱们都得考虑。那么你自己想做什么的话，你可以说，我想做一个管理者，因为管理者人人都说好，可以挣比较多的这种钱，对对，有钱，然后那个社会的地位可能也比较高等等。这只是大家你认为别人认为的看法，但是实际上呢，就是你的内心深处到底是，因为我们自己有的时候比较悲哀的就是当22岁的时候，你真的不知道自己真要什么，但当你到47岁、48岁的时候回想起来，你真的明白了自己想要什么。但是有的时候真就是，如果说今天我想，如果能够替大家就是做一件事儿的话，你是一个迷茫的年轻人，但是呢，我看到了这么多以后，我说，你虽然没爬到山顶，咱不说山顶，就说山半中腰的某一个地方，比现在高就可以，对吧？那边的风景是那样的，那我只能用我尽最大的努力去跟你们讲，那边的风景是那样的。所以呢，就是你们就要发挥自己的想象力去思考这件事儿，但是真的不能代替你，有的时候是要通过非常这种痛苦的经历才能走到那儿。然后才能看到说啊，这原来是我自己，但是已经20年过去了。所以呢，如果要是早做准备的话呢，我觉得可以去让别人替你照一照镜子。自己不明白的时候，自己的家长是了解你的，师长是了解你的，同学、朋友，甚至一些，比如说有些朋友是从事人力资源管理的呀，或者学心理学的呀，或者是搞这种人才这个专门的这些服务的等等，我觉得可以通过一些专业的方式，大学也有这种职业指导的老师嘛，都和专家，所以呢去了解自己，尽快的把这个方知道自己是什么，然后自己的方向定下来，然后就不遗余力的去追求，你会用最短的时间把自己的这种职业道路给趟出来，否则的话就是走很多的弯路也后悔。